首先，是蛮喜欢这首歌的。真的是，我真的忍热了，我真的要哭了。这个也脱了好不好？因为真的好热啊！对不起，我这个人是很现场的，我绝对不是套好。我自己还整理好了，给你们多拍多次。那我这样穿就舒服多了。不买不买。王杰，这是我的偶像。我唱一首歌给大家听。这两天因为彩排时间不是太充裕，所以不能够呈现到最好最好最好的给大家。我自己觉得很惭愧，但是没有关系。我觉得我就是这种人，我一定会为你们继续做下去的。接着下来我要唱这首歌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也能够帮我一起唱一唱他的背影好吗？爱情这东西不会长久。